你能不能接受伴侣打鼾会拉低你的寿命？在中国，近80%女性都曾因伴侣的鼾声被吵到彻夜难眠，约20%的中老年夫妻更是因为打鼾问题长期分房睡。2009年，欧洲呼吸杂志的一项研究也证实，伴侣打鼾会让女性浅睡眠时间明显变长，深度睡眠被严重打碎，夜间频繁惊醒，睡眠质量大幅下降。这种长期被噪音打断的睡眠，早已不只是睡不踏实那么简单，它会从多条路径悄悄损害身体健康，久而久之，甚至会影响寿命。长期在鼾声干扰下入睡，人体的交感神经会一直处于被激活的状态，身体始终紧绷在应激模式里，这也是心血管受损的重要原因。鼾声带来的一次次惊醒，会让压力激素皮质醇在夜间居高不下，同时抑制褪黑素的正常分泌。皮质醇一升高，血管就会紧紧收缩，晚上血压也没法像正常人那样降下来，一直绷在高位，白天血压也跟着居高不下。这种白天晚上都高血压的状态，会让心脏和血管24小时连轴转，长期下来会加速血管老化，大大增加心梗、中风、心力衰竭的风险。这种夜间噪音带来的健康危害还不止于心血管本身，它还会悄悄扰乱代谢，埋下糖尿病的隐患。PubMed 收录了一项研究证实，长期暴露于夜间噪音的人群，当噪音大于60分贝时，2型糖尿病风险增加19%到22%，而糖尿病是心血管疾病的重要危险因素，进一步推高心血管疾病发病可能。之所以会出现这类血糖问题，根源就在于睡眠被持续打断带来的生理紊乱，夜间反复被吵醒会让压力激素持续偏高，直接影响身体对血糖的调节能力，让血糖更难被细胞利用，从而出现胰岛素抵抗、血糖失控。除了扰乱血糖代谢，这种持续的睡眠干扰还会引发更隐蔽的身体损伤。睡眠被反复打断形成的睡眠碎片化，还会刺激身体释放大量炎症因子。这些因子本是身体应对外界威胁的防御反应，可在长期睡眠不安稳的状态下，它们会持续过度分泌，让全身慢性发炎，进而加速衰老，会直接打乱身体本应在夜间进行的自我修复节奏。如果睡眠被切碎，身体的修复工作将会全面停摆。深度睡眠是身体进行细胞修复、免疫重建、代谢调节的核心时段，骨髓会加速生成新的免疫细胞，替换老化细胞。长期被鼾声打断睡眠，免疫细胞更新跟不上，身体就像没有守卫的城池，病毒、细菌一攻就破，慢性炎症也会持续存在。这种长期的睡眠紊乱和炎症状态，还会进一步扰乱身体的代谢平衡，牵连血糖与脂肪代谢出现异常。胰岛素抵抗会让身体更容易储存脂肪，尤其是内脏脂肪，同时会导致血脂异常，进一步增加心血管疾病和糖尿病风险。而且长期处于睡不好的环境下，不光对生理上的健康有危害，对于精神上也有不小的威胁。当人处于深度睡眠时，大脑会通过自噬作用清理贝塔、淀粉样蛋白等代谢垃圾，这是导致阿尔茨海默症的关键物质。长期睡不好，这些垃圾会在大脑中堆积，影响记忆力和认知功能。同时，睡眠剥夺会让杏仁核情绪中枢活性增强，前额叶情绪控制中枢意志力减弱，导致焦虑、烦躁、抑郁风险飙升。更值得重视的是，这种睡眠伤害并非男女均等，在同样的鼾声干扰下，女性受到的健康影响往往比男性更为严重。这背后与生理结构、激素水平差异密切相关。首先，女性深度睡眠占比本身低于男性，且对噪音更敏感。男性打鼾时，女性更容易被唤醒，且再次进入深度睡眠需要9.3分钟。这虽然远短于男性的23分钟，但长期频繁唤醒仍会导致深度睡眠严重不足。再加上日常压力与角色负担的不同，这种睡眠伤害会被进一步放大。女性除了工作，还承担更多家庭劳动、子女照顾等隐性工作，白天疲劳感更强，对睡眠质量的依赖更高，一旦被鼾声干扰，恢复难度更大。也正因为如此，鼾声对女性的伤害本就更难被忽视，可现实里却常常被轻描淡写的带过。很多人觉得打呼噜是小事，忍忍就过去了，但长期被鼾声干扰的睡眠本质上是一种慢性睡眠剥夺。这种剥夺不会立刻致命，但会像温水煮青蛙一样，一步步损伤你的心血管、免疫、代谢和神经系统，最终缩短你的寿命。如果你正在被伴侣的鼾声困扰，别再忍了，带他去做检查，积极干预，不仅能让自己睡个好觉，更是在保护自己的健康和寿命。